You got that big, big bubble butt. Better keep my mouth shut. I'll just watch you do your thing, sipping on that pink champagne, yeah. 想带你去看星空万里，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。往事匆匆，你总是会感动。往后的一生，我只要你。大家好，我是 Tiffany， 住在中国哦。老三，给大家推荐一下拍照姿势吧。再见吧，我们下次见。3、2、1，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忽然暴风雨，无处躲避，总是让人始料。没得吗？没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我第一次用自己的声音拍抖音，我是为了要说明一下我自己。就是最近吧，我收到好多粉丝的留言还有私信，说小姐姐你就是明灯，因为你支持哪支球队，穿上他们的球衣，当晚就会被淘汰。我一看，哦 ，C 罗的葡萄牙，梅西的阿根廷，昨天晚上我穿上拉莫斯的西班牙。点球被淘汰了，然后现在所有人都缠着我问今天我会穿什么，因为他们要反买，说这样就能发财致富了。你们就这么不相信我吗？我很想证明一下我自己给你们看，今天我真的看好巴西队，你们就相信我一次呗，相信你就帮我点个小心心好不好呀？爱你们。Oh baby， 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比我更爱你，来个上吊100年，不许变好一言为定，谁比？Talking, listen to my heartbeat. 胸大又好看的女人坐在你的腿上，你会动心吗？我不可能让她坐我腿上。我和乌拉拉谁好看？你好看，你和谁都你好看，谁和谁都是你好看。你们同学聚会，如果有个女生喝多了，你会送她回家吗？我不可能跟女的去聚会啊！我刚才吃药的时候看见窗外，你猜我看见了什么？怎么吃药了呢？生什么病了？昨天眼线笔没有水了，甩了2下弄到你爸衣服上了。买新的。买新的啥？眼线笔。小姐為何笑吟吟？當然碰到心上人，天仙下凡教壞人，睇得我心動腳震震。蠢得好過分，你真得。I'm ready for love, I'm ready for you. I know it's late, but it's a beautiful war. I see tomorrow in a flash, every war turns into ash. I think I'm losing my mind. 我上早操呢啊！行，你干嘛了？上早操。再见到你，偶尔让想念熟悉，回想起曾经约好的旅行，会缺席，会缺席。Hello， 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你喜欢养宠物吗？不喜欢，不是很喜欢。为什么？我喜欢养宠物哎。你猜我喜欢养什么？不对，不对。那种。我喜欢养你。因为养猪能致富。因为养猪能致富。